恁去哪里？咱这可以关小点吗？太冷。困吧，困吧。对啊，累的。累了，累了，婷婷累了啦。我这几天吼，安尼有伫遐灌墙。对啊，婷婷累了，婷婷累了，真的，真的，婷婷在睡觉。哦，真的啦，婷婷超级累。我先问一下，我等下开。对啦，婷婷超级。谁要跟你按摩？谁要？要我帮你按摩？要我帮你按摩？好，现在好，我帮你按摩。啊？谁？我来帮婷婷按摩，分享起来哦。来，我帮婷婷按摩，来，分享起来。会哦，会哦，我帮婷婷按摩，我帮婷婷按摩。哦，我们是在一起在分享，我帮婷婷按摩，婷婷舒服吗？很舒服吗？哦，我的舒服一直上来。哦，哦，你在睡觉哦。按一下很舒服，我真的按摩的技术很舒服，你们要知道这一点。对啊，婷婷舒服吗？舒服啊。哦，这个时间只是我都有在看的。哦，舒服啊。看。哦，300多人呢，3更半夜敢思考，我们这些人要看，哦，按摩，婷婷现在在按摩，我在帮婷婷按摩，你知不知道？这是演艺圈的咖，演艺圈的福利，我在帮婷婷按摩，是一个这个美好的福利，你知不知道？婷婷舒服吗？舒服吗？嗯。分享哦，记得我帮婷婷按摩，舒服哦，舒服吗？舒服吗？来，不会吃哇！这些人哦，这么喜欢看我帮你按摩，很奇怪，人数一直在上来，我分气呀！不要再分享了啦。哦，你干嘛一直在叫啊？哦，哦，舒服吗？哦，持续分享，不要停哦。对，我会帮婷婷按摩。哦，你们这些人哦，3更半夜不睡觉，想歪，动作你袂算干做哟，哈哈哈。对啊，动作婷婷不要停，我在帮婷婷按摩，你不知不知道？分享持续不要停，对，我们在高级的旅馆。很高级，多高级？很高级哦，对啊。那么多人。对啊，都在看，完蛋了，完蛋了，完蛋了！他们知道我们的秘密了，怎么办？怎么办？分享，持续分享，哇，这么多人在分享，完蛋，我要分气啊！哇，帮婷婷分享，帮婷婷在按摩，哦，演艺圈的事业，哦。哦，婷婷很正，真的，你们没有这个福利，演艺圈的福利，你知不知道？婷婷今天哦，我跟婷婷一起卖香肠包，哦，很累，你知不知道？搞不好等下婷婷被我按摩到睡着，哦，很舒服哦，哦，持续分享，哦，怎么这么多人分享我文给啊，400多人了啊，你们还是不要看婷婷是睡觉的按摩，你懂不懂吗？舒服吗？我睡觉都2万人看呢。对呀。来，我们在花莲呐，舒服啦，舒服。住花莲这个汽车旅馆也很舒服。对呀，很舒服这个啊。是汽车旅馆呢。对呀。高级的。对呀，很高级哈。花莲最高级的住宿，对不对？是啊。对啊，3更半夜一堆人不睡觉，都想歪，真的啦。哦，很对，婷婷不要停，对啊，你们一直分享，我要分气啦，500多人呢，我分气啦，哦，硬起来了，真的，这些人哦，想得歪，真的，哦，600人呢，一直在分享，我要分气啦，你们不要分享好了啊，哦，真的啊，舒服吗？舒服吗？哦，不要再分享了，我分气啦，3更半夜。一堆人呢、在看我们的搞飞机，你们这些人呢、乱七八糟，舒服吗？哦，700多人呢，我昏去啦。
我昏去啦，舒服吗？哦，我以为我也是很舒服。哦，800多人的我昏去啊！为什么这个时间？我在帮婷婷按摩啦，婷婷很累，卖香肠宝啊。你们怎么了？一直在分享，你们是怎么了？哦，持续分享哎，你们是没有看过演艺圈的福利吗？嗯，我在帮婷婷按摩，哎，900多人啊，我昏去啦！这些人一直在看哦，我昏去啦，真正昏去啦！我在帮婷婷按摩，婷婷很累，我们都是演艺圈的咖，你们不要再分享啊，整天在那边想歪。哦，我们睡在一起，那怎么样？你们有这个福利吗？艺人等级不一样，你们知不知道？对呀、啊，很舒服吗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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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会按手，会按手，啊，按手，哦，按手哦，对，按手，来，破万，破万人对哈，哇，1000多人了，我昏去啦，哎，哦，我昏去啦，我昏去1000多人了，哦，这些人一直想歪，真的太夸张了，舒服吗？舒服吗？哦，不要再分享了，你们这些人呐、一直想歪，哦，真的啦，舒服吗？舒服吗？哦，你们一直在想问你们在干嘛哦，整天无所事事的，真的啦。哦，持续，你们不要再分享了，拜托好不好？3更半夜哦，乱七八糟，真的啦。3更半夜哈，你们还是睡觉好不好？求你们不要分享哦，我在舒服，我在帮婷婷舒服。啊，首先手背要按摩。持续不要停，手，你看我跟婷的手有没有看到？有那种感觉有没有看到？心灵相通的感觉有没有看到？有没有看到？来，有没有看到？有没有看到？有没有看到？有没有看到没？哦，你们不要再分享了啦！哦，拜托好不好？婷婷舒服吗？舒服吗？对呀、这是一种福利，你们知道吗？哦，不要再分享了，拜托啦！哦，我有昏体啊。我在帮婷婷按摩舒服，不要再分享，拜托啊！人数全部掉光好不好？3更半夜看什么鬼东西啊？你们这些人哦，啊？谁讲话？分享，持续分享，不要停，对。哎，你们还是不要分享啊！哦，莫名其妙，这么快就1000多人呢，我要昏起啦！我要昏起啦！我要昏起啊！1000多人，舒服吗？舒服吗？没困去啊。哦，1100哦，我昏起啊！1100啊！我昏起啊！不要再分享了啦！哦，舒服吗？舒服吗？舒服吗？你不要叫，你叫等下会害我被锁啊！够我不要闹了，拜托啦！不要再分享了啦！哦，婷婷现在很舒服，知不知道？哦哦，舒服吗？你们不要再分享了啦！哦，实际一直在分享，我分给1100啊，比探险还要多人呢，1100的啦，我分起啦！哦，舒服吗？哦，不要再分享啊！你们在干嘛啦？我们要对啊。哦，你看手掌心过来，手背这样子，看着我的步骤这样子，哦，这样子，手指这样子，放轻松，这是一种手法，按摩的手法。哦，不要再分享了啦，够了啦，1100就够了啦，不要再分享了啦，人数就不要再分，你们在干嘛？3更半夜，哦，真的啦。舒服吗？舒服吗？舒服吗？哦哦，持续不要停哦！我跟你讲，你们不要再分享了啦。婷婷现在很舒服。104次分享。屁啦！104次分享，你们是怎样啊？我问题啦！不要再分享了啦！你们不要再分享了啦！
懂不懂？你们不能再分享，婷婷累了啦。你懂不懂啊？真的累了。婷婷很累了，你不再分享我回去了。婷婷现在很累，你们知不知道？不要再分享了啦 ，OK？懂不懂啊？帮 K 被按摩。对啊，哇，你们一直在分享我要婚期啦，哦，你们舒服吗？按摩就真的很舒服，我不管，这是一个比较对女孩子的一种就是幸福美满。好，你们不管说以后娶老婆也好，还是嫁人也好，你们要这样子服务女孩子，让女孩子觉得很贴心、很幸福快乐，懂不懂？这些人，对啊，一直在分享我要婚期啦，懂我意思吗？你们这是流口水吗？对啊，婷婷舒服吗？对啊，一直在分享我要婚期啦。不要再丢报废公社了啦！你们在干嘛啦？我要婚期，我真叫婚期啦！明仔载讲新闻呢。对啊，舒服对啊，婷婷很舒服，你们知不知道？对啊，整天在那边压起来，对啊，一直分享，你们没有的福利，懂不懂？1100多人在看你睡觉，1100多人在看你睡觉，你安啊？婷婷不要停，不要再分享了，舒服吗？舒服吗？哦，舒服，懂了吗？哦，你懂我懂啊 ，OK， 婷婷不要停，一起舞嘞，懂了吗？你们不要再分享，你们在干嘛啦？莫名其妙。我们一起上班，我们很辛苦对啊，不要再分享了啦。哦，莫名其妙一直分享，我们都是演艺圈的咖，这就是演艺圈的生活，懂的吗？懂了吗？哦，120分享啊，不要再闹了，不要再分享了啦。哦，婷婷很舒服，来，舒服打舒服，婷婷不要停。对，婷婷很美，我在帮婷婷按摩，对，嗨，婷婷很美。婷婷不要停，对，你们都不要再分享了，一直在分享，哦，一堆人在胡搞瞎搞，整天那边一直想东想西，不要再分享了啦。Are you OK？ 对，我们在宣传，对，哦，现在在宣传在按摩，不要再分享了啦，够了啦。婷婷很幸福快乐，你有没有看到？我在帮婷婷按摩，婷婷很累，真的。婷婷的睡眠有没有很漂亮？有没有看到？有没有看到？有没有看到？持续分享，不要再分享了啦！1100万问题啦，一直卡到1100，不要再分享了啦，好不好？你们这些人一直分享，我觉得莫名其妙，你们在干嘛？婷婷很累，你们真的不能一直在分享啊！婷婷是个大正妹，你们没有这个福利，你们知不知道？不要再分享了，好不好？婷婷很累，婷婷睡觉很漂亮，真的，婷婷累了，真的，婷婷很累，真的，你们不要再分享了。对啊，婷婷真的很累，很辛苦，真的，卖个鲍鱼还被你们直接酸民酸，真的啦。婷婷真的很累，真的啊。婷婷真的这样子很累，你们这样子去酸她。对啊，我帮你按摩，多按摩几下。好，你们不要再分享了吼。好，你们不要再分享，真的啦。婷婷很累。对，我跟婷婷的首发单曲，你们要多多支持。对，我跟婷婷的首发单曲，你们要多多支持，知道吗？对啊，你们不支持不行的，真的啦。婷婷不要听哦，1200我分起啦，一直在分享。哦，这些人一直在分享。哦，真的啦。啊，我们的那个旅馆很特别，很高级。有没有看到这电视？我们睡的旅馆
比较高一阶，不好意思哦 level 比较不一样啊。啊，我们睡的旅馆比 level 比较不一样啊，不好意思。哦，婷不要停。哦，你们干嘛一直追踪我？不要再分享了啦。在帮婷按摩，婷很累，懂我意思吗？你们不要再分享了，真的没有必要再分享，真的。没有必要再分享，刻意分享，真的，因为我们都是演艺圈的咖，我们都是过同样的生活，真的啦，真的，我们都是演艺圈的咖，我们都是艺人，艺人的生活，懂我意思吗？我觉得说艺人的生活，睡在同一间不过分啊，真的不过分，真的啊，你们认为呢？1000多人。3更半夜不睡觉在看我们直播，那、你们是在想歪什么？对啊，婷很累，我帮婷按摩不行吗？你们这些人，我觉得很奇怪嘞，3更半夜一直在分享。婷很漂亮，真的，不要再分享了啦。按一按，婷也明天也比较好卖香肠堡，真的啦，你懂我意思吗？各位粉丝，一直在分享我魂体啦，真的，我们都是演艺圈的咖，我们都一起出歌，一起出唱片，真的，懂我意思吗？婷很辛苦，对，你们不要一直追踪我啦，我们一起睡是合情合理，因为我们都睡同一间。分享，你们不要再分享了啊！我们都是演艺圈的咖，跟你们讲一下好不好？来，婷真的很累，真的没。帮婷多按一下，婷很累，真的。你们干嘛一直在分享？你们3更半夜怎样啊？5000人在哪里？你们没有必要分享啊，真的啦。婷很累，真的，真的啊。婷很累，真的啦，真的啦。婷真的很累啦，你们没有必要一直分享啊，真的啦，我们都是演艺圈的咖。Are you okay？ 婷很累啦，一直在看我直播，你们这些人在干嘛啦？我觉得很奇怪嘞，佩服我什么？婷很累，你看，婷很累，睡觉了，很漂亮。婷很漂亮，真的，婷真的很漂亮，真的。婷刚刚被我按摩的很舒服，对，啊，我们现在要休息了，我们要睡觉了。
拜拜。